修宝马漏油漏水呢，其实修的都是细节。你看这台车上面呢，漏油漏的稀里哗啦的，到处都是油垢。结果底座拆下来呢，发现这左右两边呢，上面打的通通都是胶。宝马所有的密封垫都不能去打胶，越打越漏。更换这种密封垫呢，细节尤其要处理清楚，上面的油泥油渣一定呢要清理到位，否则呢装上去没多久它又会漏。那给客户呢更换3瓶原厂的防冻液，1瓶呢是75，2个密封垫，原厂的一个是150，工时呢收300块，你们觉得这个价格合理吗？